好，最新消息我们带您来关注的是有关于最近媒体针对旺中案经 NCC 决议有条件通过的相关报道。旺中宽屏呢在今天发出了最新的声明，有下有五点。第一个是旺中宽屏以及当日参加这个礼拜三7月25号 NCC 委员会之大股东绝对没有就 NCC 决议有媒体所谓事后生变或翻盘之情势。第二，旺中宽屏目前了解所谓有条件通过所称的条件分为以下两个部分，一个是旺中宽屏提出经营中加之25项承诺，一个是NCC 要求履行的3项附停止条件，包括了一，本案申请人及关系人应和中天新闻台完全切割；二，中视新闻台应申请营运计划变更为非新闻台；三，中视股份公司应设立独立新闻编审制度。而第三点声明是，由于旺中宽屏尚未收到 NCC 正式之行政处分书，必须等待收到正式文件后才能进一步评估执行方式。第四，唯一中天新闻台如自中天电视进行营业分割，以及中视新闻台申请营运计划变更，这试涉中天电视以及中国电视两家公司的内部营运，非经该两公司之股东会或董事会同意，大股东蔡衍明先生不能因为个人对旺中宽屏的投资牺牲掉该两公司其他股东的权益，否则后续恐将提起法律诉讼。再者，虽然要收到行政处分书后才能评估中天新闻台与本公司及关系人进行完全切割之执行方式，基于财产权乃是我国宪法保障人民之基本权利，其方式不应涉及要求蔡衍明先生及其所投资之事业对中天电视股份的处分。以上理由旺中宽屏及大股东均有在本周三之委员会中加以陈述。而第五点，至于25项承诺应系本公司所自行提出且数位化，乃是旺中宽屏最重要的营运方针，旺中宽屏会遵照规定在7月27号提出相关项目的执行方案送呈 NCC 检阅，这是旺中宽屏的最新声明。